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囡仔兄、囡仔姊上介意的放仔哥哥啦。咱人咧欢喜的时阵吼，拢会真自然就想要唱歌、跳舞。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囡仔唱的歌，囡仔歌。囡仔歌汉字写做囡仔歌，罗马字写做歌印印啊歌哇歌。印第二条，啊第二条，歌第一条。囡仔人天真搁活骨，对青春的世界真好闲，啥物物件拢想要了解，就会创作真侪自由、声韵活跳、搁趣味的歌谣。这款歌谣拢是囡仔家己创作，伫因的世界咧流传的，真正是讲的、唱的拢好听。亲像囡仔咧耍放假仔时，就会哪耍哪念：一放假，二放鸭，三分开，四小塔，五打兴，六拍手，七围墙，八蒙片。9口耳，10口气。有一款囡仔歌内底是咧讲一个故事，像咧搬戏同款，有剧情，亲像西北雨滴滴落，一来鱼要带某。这条西北河，甲咱人譬如做各种动物，大家甲这只鱼斗相共。完成伊的婚礼，亲像咱台湾人真善良，愿意甲人斗相共的精神。搁有点马甲念着卡，叫阿爸坐伫卡，伫卡裤啊滚暖暖，要开囡仔流水烂。这条点马甲嘛是咧讲一个囡仔去互点马甲念着卡，煞因为看到阿爸爬转来伫卡，怎啊袂记你听？有一句俗语讲，囡仔人有耳无喙，意思就是讲囡仔人莫黑白问大人的代志，准做有听到，嘛袂使黑白传。溜囡仔歌，活骨，好闲，放假仔，囡仔人有耳无喙。头拄仔甲大家介绍真侪囡仔歌。各位囡仔兄、囡仔姊会使学起来，唱互厝里的人听哦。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